这个我乐意吃。没事吧？咱还有菜啊。丈母娘不要着急啊，还有菜呢。我一点也不着急。有人。啊，真香！菜呢？上菜呢？这来，上菜都跟不上速度。哎，这鸡腿我乐意吃，这凉菜我也乐意吃。啊，这什么玩意儿？羊肉。羊肉，羊肉我乐意吃。哎，这是我跟我妈的。那我也要吃羊肉。哎，哎，那我们吃啥呀？你们吃鸡腿的，有一个，来，丈母娘，这给你啊。那面条也给你啊。哎，你这么的，你把盖打开，咱们仨一起吃，行吗？这羊肉刚上来得焖一会儿，焖一会儿才好吃。你这个，你先吃鸡腿，吃完鸡腿了，咱们再吃羊肉。我等羊肉，你们先吃。妈，快吃快吃。太香了！少吃点啊。就这样，多吃点啊。快吃快吃。呀，都吃完了，丈母娘吃完了，吃饱没？饱了。那羊肉还吃不了？吃不动了？那吃不动就我吃了啊！滚！你玩我？丈母娘